苦，谢谢大家雨伞拿出来啊。真正的可是我没想过会有这一天，没法安心入眠，被枕边人频频抱怨，合上眼就被嫌，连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问题存在？我不是故意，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我呼吸频率音量翻倍高了一点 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你一起唱 Oh pretty baby。That's okay， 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， That's okay， 喜欢依偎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请双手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Hey yeah。说是闹人的闹人，还是扰人的人闹？我担心我在打扰你睡觉。你说真爱不会计较，爱成为习惯真的很奇妙。你叫我安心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就算。呼噜呼噜，你酷酷想着你总爱的招呼。我还是有点内疚，这个虽然换个嘴型也是没救。天花板不知钉了多久，不想破坏你夜里美丽的梦。就算你抱着我，就算你陪着我。